大部分兒童心臟病都是很嚴重的，即是我們處理一些嚴重的個案。那我們看到呢，病童其實除了他那個醫療上面的需要之外呢，就家長都是有很大的心理和精神壓力。很自責咯，就為什麼會搞到個小朋友會這樣的，即是埋怨產前會不會做得不好，檢查得不好。怕小朋友要面對死亡，自己幫不到他，很無助。所以我們看到呢，病童或者是家長其實都很需要是組織成一個有互助的會，來到給他們分享交流經驗，還有可以互相支援。所以我想是基於這個理念之下，就這個會在當初就成立了。住院的病童情況不穩定，家長來回醫院要照顧他們也很辛苦，所以基金會開設愛心之家，为留院病童的父母提供住宿服务。现时玛丽医院侧的爱心之家一共提供11个宿位，简单的家居环境让家长可以冲凉以及休息。黑地时间，我应该是第一个入去住噶添啊！啊，搬咗上嚟之后，哇，情况唔同晒噶，多咗好多时间照顾。你今日我可以自己预计到呢个时间咯。佢話我行過去幾分鐘，喺嗰度整嘅幾分鐘，行翻過去幾分鐘，我可以同阿女講話，我半個鐘頭入邊一定翻返嚟㗎啦，咁佢又好開心咯。於2013年底，瑪麗醫院將進行重建計劃，現時嘅愛心之家將要搬遷，兒童心臟基金會正為新嘅愛心之家周章，我哋需要你嘅支持。